所谓灵界呢，就是灵异世界的简称。灵界这个名词可以有狭义的跟广义的两种解释。狭义的解释呢，只是属于灵魂学范围里面的事情，就是跟人的生死有关系。人死了之后，灵魂上哪儿去？人在的时候，灵魂在一个什么情形之下存在？这个是一种狭义的解释。而广义的解释呢，凡是玄学范围里面的事情都属于灵界。所谓玄学，就是现代人类无法知道原因，不能运用现在有的科学知识做系统解释的事情，都叫玄学。这类的事情呢，包括的范围很广很广，包括各种各样的探索人类命运的命相法啦、心灵感应啦、意志力的具体化啦、鬼怪的存在啦、黑巫说、白巫说、杠头说、法说、仙说，古今中外许许多多超越人类知识的事情，甚至于包括风水学、奇门遁甲、阴阳五行，全都是玄学。这一方面玄学的东西呢，都是灵界，都是灵异世界当中的事情。一句话讲完了，就是现在人类阶段实用科学所不能解释的事情，现在的实用科学知识所没有达到的范围，这个全是灵界的范畴之类的事情。我以下要向各位讲的一些事情，全都是发生在我自己身上，自己亲身经历过的事情。而这些事情就运用了，无论你运用什么样的想象力，你都没有办法用实用科学的这个知识范围来解释的。所以我把它称为这些事情是灵界的事情。首先我要讲的呢是铁板神术。什么叫铁板神术呢？铁板神术是一种算命的方法。一讲起算命，大家都知道了，因为人类自古到今也无分中外，都很热衷于探索自己未来的命运，总想找出一种方法来可以算到以后会怎么样怎么样，是穷是富，是做官还是当兵。所以铁板神术呢，根据我的经验，是所有算命方法当中最可以根据你的生辰八字算出你的过去未来的命运的一种方法。它是一种很奇怪的一种算命方法。它这个比如说你去找一个铁板神算的大师，他不讲话的，他的总共的工具有两个，一个是算盘，一个是他有好多本书，每一本书里面都有若干条关于人的命运的记载在上面。像我去算的那位，我相信是大概全世界算铁板神术最精确的一位，他不习惯人讲他的名字。这个人在香港，找他去算的话要排很长很长时间的队，而且还要付很高昂的代价。但是找他来算命的人全世界各地都有，他整天一天要算10个到8个的样子，算得非常正确，每一个算过的人都叹为观止。我那时候住在离他家里不是很远的地方，每到半夜三更，有电影界或者文化界的朋友摸上门来，脸色发青，嘴唇发白，我就知道他们一定是那位先生那边下来的。为什么呢？因为他算得非常之正确，把他完全不可能为人知道的事情他都可以把你算出来，而就是令得被算者很吃惊。所以在这样情况下，我也想去试一试。我对于各方面神秘的事情都有很有探索的一种概念跟欲望。我想任何事情一定可以解释的，一定有一个道理可以解释的。就算你不能用实用科学的知识去解释，你也可以用玄学的方式去解释，或者用想象力的方式去解释。可是到现在为止，我对于那位铁板神术大师的这个算命的方式，我做不出任何的假设来。我去算的经过很奇怪，当时每个人都一样的，我自己觉得奇怪而已。去到那里，首先是先报上生辰八字，大家都知道八字是怎么一回事情，而且八字这个根据八字算命的这个方式，中国也有很多的传统上。可是他那个八字的算法呢，跟普通人有一点不同。比如说我是午时出世的，午时是12点到2点，那你到底是12点25分呢，还是12点28分呢？他就给你算，他就打算盘。他说我们先慢慢来了，从1点钟先往前推算，上12点59分，他就噼里啪啦打算盘，打了半天给你一个号码，10527。所谓10527呢，他在你面前放了12本书，每一本书有1000条，10527就是第10本书的257条。你打开了一看，父母双亡，那我不对了，我父母健在。他就再打12点58分，再一条，左臂必断。我没有做多臂刀，我还是两条手臂好好的在那边，也不对了。他1分钟1分钟往前推，推了不准，再往后推，总之你是午时的120分钟，他帮你推的准了，有一条。忽然之间讲明了，兄弟5人，我是老3，我兄弟5个，我排行第3，那就对了。
是12:37，他在打算盘，再叫你报号码，叫你翻书，每一条就跟你的命运都有关系。这个经验是非常可怕的，因为他的12本书放在你的面前，你他在他打算盘的时候，你可以偶然去翻动其他的书，可以发现人的命运好的是非常之少，大概10之8-9都是很可怕的命运，还有的很古怪的命运。比如说我翻到一条是讲一个女人的命的，他说这个女人会溺死在柜房之中，在柜房里面淹死的。柜房里面怎么会淹死的？古时候也没有很大的浴缸，所以非常不可测的一些东西，他可以通过他的公式方式的计算来把你的命运整个的推测出来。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经验，可是也是一个很可怕而无法设想的经验。我去算的时候，从头到尾我整个人在冒冷汗，因为唯恐怕翻出一条来传家死与非命，那怎么办？很多条是这样子的东西。就后来那位大师跟我讲，他说你放心好了，到我们这里来算的人呢，大概总不至于有那么差的命，可是实际上人的命运不是很好的。这个就证明一种讲法了，或者是宗教可以归于宗教方面的一种讲法，人的命呢，生来生老病苦都不是很好的，看你怎么样去自己去经过在这个种很艰难的困苦里面，怎么样自己去挣扎去求存。那12本天书的来历呢，据他讲是宋朝邵康节先生传下来的，叫做王节四经书。12本书里面总共有12000条关于人的命运的语言，而这12000条之间又可以互相排列合的。比如说他叫你记得一个字叫神，你可他可以真不可以真，要对他好要对他坏，很多很多排列组合，这个等于说是人类所有的命运无穷无尽的遭遇都在他的12本书里面。据说呢，那位邵康节先生是遇见过仙人的，遇到仙人之后，仙人就传他那部书，跟传他那种算那个命的方法，他就可以根据他那个方法跟那个部书来配合，来找出人的命运来。根据我的经验呢，他这位大师根据那个铁板神书的方法来算人的命运，他一定有两套公式，一套是你的生辰八字里面的公式，一套是你去算的时候的公式。比如说我去算的时候父母双在，我20年去之后再去算，难道也父母双在吗？一定不可能了。这两套公式的数据呢，不会很复杂的，因为它可以用中国的算盘打出来的嘛，它也不用动用到计算机，所以我觉得这个整个的公式不是很复杂，可是到底怎么样一个组合，这是一个秘密，他也不肯讲出来。而且他算过去的事情100%准。我们有一个朋友，他一个孩子忽然之间过世了，大家都很难过，很年轻有为的一个人，20多岁。然后呢，还是我倡议的，我说听说这位大师算得很灵的，命里注定的事情你不要难过了，你去算一算。那朋友听我的话就去算，一算到他那年，8个字：命当克子，大狼不保。我们大家都觉得这个整个汗毛都会竖起来，他为什么是克子，我们已经很佩服了，他主假名是大狼不保，是他最大一个男孩子，所以那位朋友也没放下呢，这既然是命里注定，那有什么法子呢？当然还是很难过了，可是想想是命里注定的也不难过。所以从此以后的很多很多人都去看那位先生。而且他的还有一个朋友，他的两夫妻年纪差很大，他那位太太去算，我们都笑死，把那个命书拿来一看，他里面有一句叫夫大27岁。夫大27岁的情形非常少有的，如果他说夫大20余岁我们也很佩服，可是他讲的明明白白夫大27岁，我们拿来一算果然27，不是26也不是28。他这种情形他是根据一种什么样情形可以算出你过去发生的事情呢？而且你什么时候结婚的，你有多少女朋友，你老婆生肖说什么，你父母多少岁数生肖说什么，你儿女六亲100%肯定的准的，这是其他任何命相方法所做不到的一点。其他命相方法最多只做到模棱两可而已，可是铁板神术算你的过去的命运，算你的职业，算你的健康，算你的什么都算的100%准。他那种那么精细的一种算法，正是令人非常之诧异的。我有一个假设，我说这个大概是几千年之前外星人来到地球研究地球人的资料，有一部分留在他那边。大家都笑我，说这是胡说八道，你是写科幻小说的，老喜欢讲外星人。可是到底为什么这一套方法可以算出一个人的过去的一切算得那么准，而且算你的未来也可以有30%到50%的预言是
正确的，真是不明白这一点道理。好，还举一个最好玩的一个例子，香港有一个很出名的一个名人，本身又是作家，又是很成功的商人，也是作曲家，也是填词家，他也去算，他算到了一句叫做命中遇小宅两次。他说我第一次给人抢了，大家都知道的。第二次他说我跟我女朋友秘密的在一个地方散步，忽然之间有人来了把我手表抢走了，没有人知道的，他怎么会知道？妙就妙在这里，他根据你的八字他就可以算出你的命运来。所以我认为铁板神术是我首先要提出来的灵界里面最奇妙的一件事情，因为这件事情是实用科学完全无法解释的。不论你相信也好不相信也好，中国人也好外国人也好，只要你把时辰八字拿给他去算，他就可以算出你以前以后的事情来，这个实用科学怎么解释？所以我觉得我们人类的科学到现在还不是很发达的，这个事情一定有道理可以解释，你解释不出来，这个错不在乎他的错，是在乎实用科学还是太幼稚。很多灵界不能解释的事情当中，在中国呢有一个最奇怪的现象，就是狐仙。狐仙的传说在中国大江南北差不多每一个地方都有的，过了甚至于过了黄河之后都有关于狐仙的传说。狐仙这是对那种怪现象的一种尊称，如果讲的浅白一点，就是狐狸成精了之后的一种现象。这种现象很奇怪，古今中外都有关于动物通灵的传说，可是为什么中国人把这种现象集中在狐狸这种动物身上？虽然生物学家已经证明狐狸的智慧比普通动物高，可是狐狸吸收日月精华可以幻化为各种各样的人，这种情形只有中国有的。而中国尤其是江南某些城市，比如说苏州这个古老城市里面，对于狐仙的这个尊敬的程度已经超乎想象之外了。他那种程度呢，就让人相信如果这种事情不是一种真实的存在的话，就不可能有这种现象发生的。每一家很大的住宅里面都有专门画出一个地方来，狐仙的祠，狐仙的祠堂，就是祭狐仙的。而且每一个在那种住宅里面生活的人都很相信，有他你尊敬他，他就会保佑你家运昌隆，你侮辱他，他就会给你捣蛋，甚至于放火把你这个房子烧掉。我在苏州住过三个多月，在的时候认识了几个本地的同学朋友，很要好的。有一次呢，有个同学就邀请我到他家里去，去的之前他就警告我，他说你这个人是这个捣蛋鬼来的，就到我们家里你要小心啊，你不能话里面狐狸两个字都不能讲，有个狐下面一定要仙，不要说狐狸精了。哦，我说那怎么得了，那时候年纪也轻嘛，我说狐狸精大多数很漂亮的话，是不是会是美丽少女之类。那个同学平时也很开放的，性格也很开朗的，一听我那样讲他就脸色就发青，他说叫你不要乱讲，你不要乱讲，不然我就不请你到我家里去。我那时候很想见识一下苏州的这种住宅里面情形怎么样。好了，我说不要紧了，守你规矩了，你叫我怎么样就怎么样，就去了。去之前路上一再叮嘱，而且平时也很调皮捣蛋的一个小男孩嘛，为什么会那么害怕，不就是我觉得很奇怪。到门口再叮嘱一句，千万要小心，然后我就去了。进去了，他那苏州的那些房子你真不可能想，一定要很窄的巷子里面进去，很不起眼的一个门，可是那个门里面一进去之后呢，另有天地。一个静厅，有一个客厅专门是停轿子的，还有一个客厅专门是做什么用的。经过很多客厅之后是花园，花园之后才是各种各样的房子，有亭台，有楼阁，有祠堂，很多地方都已经没人住了，都很阴阴森森的。当天晚上就当然跟同学睡在一个房间里面了。在睡之前，那个同学的妈妈，她知道我是看到样子好像惊傲不逊的样子，好像不是很相信狐仙的样子，不以为然。她就说，哎，这小孩子啊，这他讲苏州话了，小囡啊，带侬去看点么子啦，小孩子啊，带你去看点东西了，你不要那么不相信。他就带我到一个地方去，那个地方是已经是供奉狐仙的一个地方，里面有很多鸡蛋放在上面，大概有十多二十个鸡蛋。他说你把那个鸡蛋拿起来看看。那我就把这个鸡蛋拿起来一看，很轻，完全是空的，是蛋壳。怎么回事情，这个鸡蛋怎么那么空呢？我说这个你们苏州人手很巧的，我知道把鸡蛋用针弄个洞呢，就可以把里面的蛋黄蛋白全都拿出来。那同学的妈妈就讲，你看看好了，随便你怎么看有没有洞，给我一个放大镜啊。同学到他书房里面拿一个放大镜给我，用放大镜检验这个鸡蛋，每一个蛋壳检验了两分钟之久，一点洞都没有，可是里面就是空的。这个怎么解释呢？这是，我说怎么回事情呢？
他说这个鸡蛋就是狐仙吃的，狐仙怕你们不相信，他把鸡蛋吃掉了，留了这个空蛋壳给你们看，要叫你们相信。好，那我是心里有点嘀咕，这个好像不可能的事情啊，不过还是不相信，还是不相信。到晚上睡觉之前，睡觉之前那个同学讲，你不要不相信，我说我还是不相信。他说那我们到狐仙寺去看看，已经是半夜了，拿了一个电筒，他们家里面转弯抹角在花园一个角落里面专门有个地方是供奉狐仙的，就带我去看。一看之下也没什么大不了嘛，有几个塑像，样子也很难看，也不像想象当中那种美丽的少女的样子。看完之后出来，我忽然间冒了句话来，我说狐狸精也不过是怎么样。哇，那个同学已经吓坏，说是你怎么讲这种话。好了，那是我算我讲错了，我道歉好了，有什么关系，就没有事情，就这样讲了，就睡觉了吧。睡觉那张大床，我睡在外面，他睡在里面，很大的张床，有帐子，妙就妙的就睡到半夜醒来了，想小便，醒来了第一个想小便的动作一定是坐起来的，一坐起来咚了一下，头就撞了一部什么什么地方，撞得好痛好痛，马上又躺下来，怎么回事情，吓死了，伸手就去摸嘛，一摸摸到大概离头不到一两寸的地方，就很硬的板子嘛，我就怪叫起来了，我以为自己给人家钉在棺材里面怎么样死掉了，好恐怖，那个感觉恐怖的不得了，一叫着就看见有亮光，有亮光才看见旁边有个人的脸，是我的同学，那个脸的角度很古怪的，说你在干什么，你怎么跑到床底下去了。那书桌的床是一个很大的大木床嘛，床底下也相当高了，不过也不能够高到让一个人坐起来，我就是睡到床底下来了，所以我坐起来的时候那个头就撞在那个床板上面，他这同学把我拉出来了，我说你把我放到床底下去干什么，他说不关我事情，我自己也睡着了，谁把你放到床底下去。而且我想我那时候虽然年纪轻或者睡得很死，如果有人把我从床上搬到床底下，我一定会醒回来的，可就是莫名其妙睡到床上的人变成了床底下。好了，那不要管他了，床底下也无所谓了，对吧，撞了一下有什么关系，就找鞋子穿了，我说我也小便，找鞋子穿。那苏州这么大家的这个厕所都不是都没有套房的，这厕所是很远的，鞋子找不到了，明明脱下来放在床面前了嘛，怎么会找不到鞋子呢，不可能的事情嘛，到处乱找就找不到啊，不找不到也拉倒了，就不用穿鞋子就去小便，小便回来睡在床上。那个同学给我讲，你得罪狐仙了啊，我说是啊，我骂了一声狐狸精嘛，他说你还敢讲，那我怎么办呢，你骂都骂了，得罪了也不过如此嘛，搬到床底下。他说那是大概你马上道歉了比较好一点，不然把你撞了弄到梁上面去睡啊。他说我们家里有的残工不相信的话，弄到梁子上面去睡，一醒来摔下来把你摔断一条腿，把我吓一大跳，不敢得罪了。好了，狐仙了，不好了，那我鞋子在哪里，明天我还要去上学的嘛，鞋子在哪里请你告诉我，也没有人告诉我。第二天起来，同学把这个事情讲给他妈妈听，妈妈说你这个小孩子怎么跟你讲过了，你不要乱讲话嘛，你还要乱讲话，狐仙对你客气的了，你那个鞋子在哪里，我相信大概你整个房子乱找好了，一定在的，到处乱找，就找到在那专门祭狐仙的祠的外面一棵树上面，很高的树枝上面，那个树鞋子就好好的放在那个树枝上面，人还要爬上去才能拿得到。我相信如果有人跟我开玩笑的话，这个人不会那么无聊半夜三更把我的，而且小男孩的鞋子很臭的，把我那个鞋子弄到那挂了那么高的上面去，我当然不敢了。鞋子拿下来之后，穿好了之后，恭恭敬敬，真是讲起来真丢人，扣了两个头，没有法子不相信这个事情，因为是亲身经历的，现在想起来很窝囊。那时候如果再骂狐狸精，结果不知道怎么样，我也不敢想象。这个狐仙这个事情，中国大江南北都有传说的，这个不但是我一个人亲身经历，我相信亲身经历过的人很多很多，希望能够抛砖引玉，把大家关于狐仙的经历都讲出来谈谈，这是很有趣的一个课题了。常言有道啊，戏法人人会变，各有巧妙不同。所谓戏法就是魔术，上海人叫戏法，戏法有大戏法跟小戏法，小戏法就是讲究眼明手快，趁你这个不防备的时候，他就变出很多的古怪东西来给你看，这是跟心理学上面有一点关系的。可是大戏法的就不同了，大戏法非常微妙的，有着不可思议的魔力。我相信大戏法绝对可以划入灵界的范围，因为有的很多的大戏法的情形完全不能解释的。我相信一个人一辈子可以看到大戏法表演的机会不是很多的。首先会表演大戏法的艺人不是很多，他们在中国那么广大的土地上行舟过府，在乡下表演，也没有在舞台上表演过。我印象最深刻大概是我十岁还不到八九岁的时候，
在上海见过一次大戏法的表演。那个地方呢，在上海叫做，好像就是专门埋葬法国人的一种公墓，在法租界。我们上海人叫它叫法国坟山。怎么去的？由于时间实在太久了，也不是很记得住，只记得那个空地的对面有一个很大的药房，好像是中西大药房。在那个空地里面有很多走江湖卖艺的人，在那边表演各种各样的东西，有匪夷所思的，有很多很古怪的表演都有。小孩子很喜欢到那个地方去，因为那个地方东西很好玩，放了学背着书包就去了。有一天呢，到了法国坟山呢，就看到一个中年人。我现在的印象就是那个中年人好瘦好瘦，又高又瘦，还带了一个小孩子。那个小孩子倒跟我那时候差不多年纪，大概十岁左右。那假名是变大戏法的，而且围了圈子，围了很多人。那个后来我才知道，他那时候我觉得很奇怪，人围了很多之后呢，他也不开始表演，他就先赶场子。所谓赶场子的，他就是忽然之间呜叫你们后退一步，然后再大家再围拢来，又叫你后退一步，连赶了三次场子。他先开始表演，他第一次表演的倒不是魔术，而是很奇怪的一种轻功表演。我从来不相信人可以克服地心吸力变成没有重量，可是到你看到了这种表演之后，就不到你不相信，你就非相信不可，人真可以在某种情形之下克服地心吸力变成完全没有分量。这个中年人我们称他为江湖艺人，他拿出一个很大的火柴盒，这种火柴盒现在也很少看到了，比现在的 火柴盒要大得多。他把火柴拿掉，那种火柴盒呢是用一种很薄的木头片做的，差不多手指稍微用点力头它就会碎掉。他把里面芯子抽出来，斜斜的放在外壳上面，他整个人就站上去。他一只脚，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他穿的是一双球鞋，那时候我们小孩子对球鞋都很向往的，他穿了一双球鞋，他踩上去，另外一只脚提起来，有好几秒钟之久。他就算他再瘦的话，他这个人至少也超过50公斤嘛。他站在那个火柴盒上面，那个火柴盒子居然不裂开来，也不碎裂，他还可以在火柴盒上面转一个圈，向在座所有的人行礼，再跳下来，他再把那个火柴盒子拿给每一个人看，的确就是一个火柴盒子。一个超过50公斤的人，怎么可能站在火柴盒子上，而这个火柴盒子还不坏呢？当场就有人问他，他就说，这是轻功，你懂不懂？那是你的事情，甚至于连我自己都可能不懂，可是我会，这是轻功。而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做个试验，如果你有一个弹簧装置的机械的棒的话，你人站在上面去，你是56公斤，如果你提一提气，你就可以发现那个弹簧在忽然之间会转到零指，或者转到10指，转到20指，你人在忽然之间会变成轻的很多。当然那只是1%，或者是1/1000的时间，可是在理论上来讲，如果你能够在1%里面做到你身体完全没有分量，你就有可能在几秒钟或者几分钟之内做到身体没有分量。现在很多人都知道有一种情形，就是通过某种修炼气功或者某种方法，一个人在打坐的人可以凌空飞起来，有很多照片证明有这种事实。所以我们只讲实用科学告诉我们地心吸力是不可克服的，可是灵界告诉我们地心吸力有的时候是可以克服的。那位江湖艺人表演完过轻功之后呢，忽然之间呢，就向所有的这个围观的观众讲，我现在表演一套真正的大魔术，叫做五鬼搬运法。五鬼搬运那个时候我虽然小了，可是杂书看得多，我都知道是怎么回事情。就是说可以把在另外一个地方的东西，通过5个鬼魂的帮助，把你搬到你要到的地方来。这是一个很奇妙的一种魔术，甚至于可以说是一种法术。而且根据记载上面的传说呢，这个5个鬼魂呢，并不是人的鬼魂，而是动物的鬼魂，狗啦、马啦、驴子啊这种之类。那为什么一定要5个鬼才能搬运呢？这个也没有人可以研究得出来，因为很多灵界的事情都是很玄妙的。他讲的呢，就拿了一个花盆，叫很多小孩子去给他弄点泥土来。那个地方叫发过坟上嘛，公墓嘛，到地方当然很多泥土。我也参加这一份，把他那个花盆里面泥土放满，他就拿一张纸圈成一个圈，把这个花盆罩着。伸手进去，在那个花盆上面稍微搞几搞，再把那个纸拿开来一看，那个花盆里面已经有大概有2寸多长的一个苗，绿油油的。那什么苗大家也不知道，他叫大家看了，再把那个纸罩上去，再把那个手伸进去搞搞搞，搞了搞了呢，再把纸拿开来的时候，苗已经有大概有1尺多高了，可以看得出来有很多疏疏啊，有很多爬藤啊，也有叶子啊，也有什么。他就像人家再叫小孩子去把那个竹子啊去弄一点来插在那个花盆里面，
这样的手续反复经过五六次之后呢，大家都看出来了，原来那个从花盆里面长出来的东西呢是黄瓜。那时候城市里的小孩子很少看得到黄瓜的，成长的过程更加看不到，当然很有兴趣了，而且围得很近去看。他也不禁止你围得多近，一步一步手续，看见黄瓜的藤越长越高，看到黄瓜开花，看到黄瓜的花谢了，看到小黄瓜出来。我第一次看到那么小的黄瓜，像手指头那么大，黄瓜慢慢的大，到最后那个黄瓜大概有小孩子的手臂那么粗的时候，他就把它采下来，用一把很锋利的刀切成一片一片，放在铜锣里面给你们吃。当然了，每一个拿起黄瓜来吃的人都要给他若干的金钱抱走。我那时候大概把我一个星期的早餐钱全都放进去了，因为觉得实在奇怪，不可能的事情，你任何的魔术你都要有道具的，他完全没有道具，而在那么短的时间之内，把整个黄瓜在一年之内的生长过程呈现在你的眼前，而且一定是真的，绝对可以定这个黄瓜是真的。虽然它可以采下来给你吃，而且那个花朵谢的时候，小黄瓜变大黄瓜都是真正实实展现在 你的眼前。这位江湖医生就解释了，他说我这个是五鬼搬运法里面比较小的一种，他说如果真要大的话什么都可以搬得来，不过他说他做到法术，你们不要以为学会了就不得了，我可以银行里面的钱全都搬来，全世界的金子全都搬到我面前来，或者甚至于把全世界的美女都搬到我面前来。他说不可以的，这个法术的原则就是你一定要把搬来的东西原物还回去。那时候就有人问他了，说你这个黄瓜吃掉了你怎么还回去呢？他说不要紧，因为黄瓜是很便宜的东西，我可以买一点黄瓜来还到田里面去。那又有人问了，你这黄瓜哪里来的呢？他就伸手一指，在那个法国坟上不远的地方，很有一点菜园菜田的，他就是那里搬来的。他这样讲你也不能不相信，可是事实是这样子。这个五鬼搬运，后来根据很多，我把这个问题提出来跟很多人讨论，有一位老先生跟我讲，这种情形在北方很多见。他说有很多会表演五鬼搬运法的人，就随手拿一根空的竹子啊，在树上一插，竹子里面就有酒会流出来，就可以大家都可以吃，都可以喝。他把收到的钱再去买的酒再去还给他这个是哪里偷来的地方。我想这是一种空间的转移的一种法术了。这种法术到底为什么它可以使物质能够转移空间，从这个空间转到那个空间去，这个是一个很深奥的一种科学的课题，实用科学完全没有法子去理解，甚至于没法子设想。可是它实际上它可以做得到这一点，这就证明任何物质，固体的也好液体的也好，只要你是物质，就可以通过某种方法进行空间转移。我相信这个课题如果真正的去研究下来，人类的实用科学可以发展到一种很进步更高的一种境界，而不是像现在那样子停留在现在这种境界里面。因为现在人类的实用科学对于空间的转移这方面整个都是空白的，完全都不能知道的。这是一个很值得人去做科学研究的一个很大的课题。在接下来我看到了一个大戏法，叫做大卸八块，那更令人吃惊了，简直不可思议到极点。那位江湖艺人在变完了五鬼搬运之后，他就宣布下一个大戏法叫大卸八块，胆子小的请离开。我那时候年纪小嘛，也不知道什么叫大卸八块，在叽里咕噜跟几个同学在商量，旁边一个大人就来骂我们，大卸八块就是把人切成八块，人怎么能切成八块呢？那当然看下去了，虽然也有点害怕，可是不肯承认自己胆子小。那个中年人旁边一直跟着一个小孩子，这个小孩子跟我们差不多年纪，大概10岁左右，很瘦，脸色很白，样子也古里古怪的，眼睛挺大。对了，那个中年人就把那个小孩子叫来躺下，小孩子就躺下，他把一个麻袋，那个麻袋呢就是普通我们装米的麻袋，现在很少看见这种装米的工具了，就是那么大小的一个麻袋，就盖在小孩子的身上，就拿出一把利刀来。这把利刀呢，就是刚才秋黄瓜给我们吃的那个利刀，锋利的不得了，就看上去就觉得这把刀是很利的。那念念有词，又赶了一只蝉子，就是忽然之间他用很快的步伐在围的所有的人面前都走了一圈，使你围的看的人一定要不知有主向后退一步。他就回到那个小孩子旁边，走起刀落，他那个刀呢是伸进麻袋里面去斩的，第一刀斩在头上，一斩在头上之后呢，血就涌出来了，整个麻袋都已经给血染满了，就抓着那个小孩子的头发往麻边一拉，那个麻袋本来扎的小孩子的遮着小孩子的这个眉毛那里，他一拉之下呢，
整个头就拉开了大概有半尺左右，那所有人已经吓死了，没有人敢出声了，近得不得了。他再去转他的小孩子的手腿，每斩一刀之后都有血涌出来，然后就把手烂，他整个的身子断口的部分都在麻袋的遮掩之下，我们看不见。可是你无论如何你怎么想象，你不能想象一个人的手脚可以拉长到这种程度，因为整个拉开来之后了，这个小孩子比普通的大人还要高了。你如果说一个人的颈过可以拉开两寸到三寸，这还可以想象，你不可能想象整个人拉开到20公分到30公分到50公分，不可能的情形。而且这个血不断在流，等到他做完那些手术之后，他就拿了铜锣向很多人收钱，而且他说不给钱了不要犹豫，给钱了赶快给，因为我这个孩子不能耽过很久的。当然大家都拼命给钱，因为看这个情形实在太可怕了，很令人震慑的，这光天化日之下而有这样子的情形发生。他就把一个更大的麻袋整个遮住，再把两个麻袋一起拿开来，那个小孩子先蹦后跳的起来，什么事情好像什么事情都没发生过一样。这是我一生之中看到过的魔术，或者说是戏法，或者说是不可解释的事情当中最匪夷所思的一件。事后我曾经用过很多方法去解释它。如果他说是魔术手法的话，很多西洋魔术也有把人分成几块的情形发生，可是那是在舞台上，可以利用很多灯光，利用很多道具，他这个是完全没有的，就在空地上，没有舞台装置，只有一个麻袋。我相信如果他是用猪血或者是其他红颜色的水来代替血的话，当然也可以做得到，可是一个人的身体不能够分成拉长拉宽那么多的，这件事情我一直到现在都很怀疑。不过他们讲大卸八块这种大戏法呢，有破解的方法的，如果跟他有仇的话，在脚底下踩一块在坟场里面捡来的石头，手里拿一个昆虫，苍蝇也好蚱蜢也好，当他砍头的时候你就把他头拉下来，当他砍脚的时候你就把他脚拉下来，当这样情形下他那个孩子就没法子还原了，就会死掉。所以这位江湖艺人在开始的时候他有那么古怪的动作，他要赶你三尺长子，一定要令你每一个人都后退一步，如果你脚下踩着一块从坟场上面弄来的石头，到那时候你后退一步你也踩不住了，就不能破他的法术了。根据这种方面来看，那是一种真正的法术，他在某种情形之下可以令得所有的人都感到这个孩子真是被大卸八块，或者这是一种很高明的群众催眠术。可是高明到什么样的程度，他可以影响几百个人的脑部活动，他用某种力量影响你几百人的脑部活动，相信他做的事情是真的。想想看这是一种什么样的力量，这种力量如果可以普遍掌握的话，那这是不得了。可是实际上是有这种力量的存在，是有人能够做出这样的事情来，而令到每一个在场的人都相信。这是我小时候很久很久的以前一种经历，可是到现在为止我闭着眼睛我都可以想到那个男孩子头给拉出来的时候情形，眼睛紧紧的闭着，好像很痛苦的样子，又好像在忍受的样子，脸色苍白的这是可怕的程度。而且一个人不可能长期经过这样流血的，每次这样没有事情真是不能想象，我到现在为止还是不能想象。刚才讲的那些事情呢都是我亲眼看到的，现在我接下来要讲的一些事情呢是根本是发生在我的身上，是我自己亲身体验的。那位江湖艺人在表演完大卸八块之后又向观众宣布，现在呢要表演一套叫做障眼法，在里面有哪一些小孩子够胆子的出来，我就来表演这套法术给你们看。他那时候已经不叫自己的表演东西叫戏法了，简直是成法术了。我呢从小就顽皮的，而且胆子也大，身边的一个同学姓韩的，名字真不记得了，时间太久了，就两个人就一起上去了。上去了那个江湖艺人就跟我们讲听不听话，我们就说听话，我叫你怎么做就怎么做。好，因为很多人看了吧，你也不敢回答不好。他说那我叫你蹲下的时候你就蹲下，蹲下之后没有我的命令你就完全不能动。我是顽皮的，我说动了会怎么样呢，哇，那江湖艺人那个眼光可怕极了，那是冰冷的那种眼光，你动动就会死，死没有人不怕的嘛，再大胆的小孩子都怕死。头脑就不动，他就叫我们站在这个场子当中，忽然之间他大叫一声蹲下，我们就蹲下来了。两个人一蹲下来，他就把一个很大的坐篓子啊罩在我们两个人身上。坐篓子呢编得不是很紧密嘛，一罩住我们，外面人当然看不见我们了，我们还可以看到外面人的。罩了没有多久呢，他就把那个坐篓子拿起来，
拿起来他没有叫动啊，我们就不敢动啊。两个人，我跟那个行行的同学手握着手，手心在冒冷汗，很紧张，不敢动，因为怕动了会死了。看见所有的围观的我们人呢，都脸色都很怪异，都很奇怪。有的人还在表示啊，怎么会有这样事情发生？我没有什么事情发生，我们两个人好好蹲在那里边。还有很多我们的同学也在，他们的脸上神情也很奇怪，很奇怪的样子。这样子大概过了有一两分钟，那个竹篓子又照下来了，就听见那个江湖艺人讲，可以动了。一叫之下，竹篓子又掀开来，我们又站起来。那时候呢，看见所有人的样子更奇怪，我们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我说发生什么事情？为什么你们那么奇怪？有很多我们的同学跟其他人就过来，又问我们，你们刚才在哪里？我刚才在哪里？我刚才没有在哪里嘛，就在那个竹篓子下，蹲在那边没有动过嘛。他说为什么我们刚才看不见你？我这才知道他们奇怪的原因。原来刚才竹篓子照下来，再一拿起来的时候，在所有的人看起来，我们两个人不在了，已经没有我们两个人。可是我们两个人明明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他们，他们看不到我们。江湖艺人讲，这个就是障眼法，他可以在那一刹那之间使所有的人看不见我们。现在西洋墨说有很多可以利用很多镜子遮掩遮色，使人消失无踪的这种魔术，可是他在一个空地里面，我绝对可以肯定他附近没有任何镜子，没有任何通过光线遮色使影像消失的装置。他为什么可以表现出这样一种效果来呢？我想这个也是属于一种群众催眠术的一种所谓障眼法，就是他在那一刹那之间用他的一种力量影响到所有在场的人的这个脑部的活动，使所有在场的人视觉神经暂时停止了作用，看出来看不到我们两个人。这个大概是实用科学所能解释的一种最直接的一种解释，但是呢，到底是种什么力量呢？完全没有人知道。这件事情是完全发生在我自己的身上的。事后那个江湖艺人走了，我跟那个姓韩的同学苦苦地跟上去，跟了他好久好久，好几条街。那个江湖艺人回过头来问我们，你们想干什么？想拜你做师父啊？这那江湖艺人大喝一声，那一声大喝，我跟那个姓韩的同学两个人就愣了半天。等到再定过神来，江湖艺人已经不见了。以后再到法国分山区好多次啊，都没有碰到那个江湖艺人过。我相信大概跟我同年纪的在上海大的人总有机会同样的经验见过那位江湖艺人的，他现在到底在哪里也没有人知道了。他所做的那些古怪的事情到底怎么解释，一直到现在为止半个世纪过去了，也没有人可以解释得出来，非常奇妙的经历。讲到鬼魂这件事情呢，最玄妙了。从来就有两类人，一类是信有鬼的，一类是不相信有鬼的。而自从西方的实用科学兴起以来呢，对于自己所不能研究的现象就一律称为不可能，所以呢一提起有鬼呢就给人称为不可能不科学。中国笔记小说里面有个很著名的故事，有一个人不相信有鬼的，他摆一个擂台，任何人来跟我辩论，你说有鬼，我说没有鬼，没有人辩得过他。那天来了一个人给他辩论了三天三夜还是辩不过他，那个人就生气了，你怎么说没有鬼呢？我就是鬼。他就化出一个鬼的样子来跑掉了，连鬼都不能辩论成，都不能辩论得过有鬼没有鬼这个问题。由此可以知道这个问题的如果辩论起来的趣味性之浓是到什么程度。相信有鬼的人最困难的一点就是他没有法子抓一个鬼出来给人看看，那鬼是抓不出来的，它并不是一种存在，而是一种能量影响你的脑子所发生的一种情形。像我这样子的话，一生遇鬼的经验相当多了，讲两件具体一点出来了，两件都是有人证的。所谓有人证的意思就是不是我一个人见鬼，和我在场一起的人都发生同样的一种情形，觉得有鬼魂的存在。第一件是四个人，我在香港的时候好朋友很多了，有的朋友半夜三更都会打电话来叫我去做种种事情，喝酒啦，听唱歌啦，赌钱啦。那天晚上大概过了午夜之后，一个好朋友打电话来说，是忽然之间他想打消遣，半夜也找不到人了，找到连我四个人，他们住的那地方也没有牌也没有筹码，还要我带去，就去了。到那边是一点钟的样子，大概四个人，朋友的太太，我跟另外一个朋友，听起来很复杂啊，慢慢的打，我牌品不好，赌品不好，输钱我要骂人的，赌到大概凌晨四点的样子，一数输钱了，我心里窝囊啊，就骂他妈的，认识你们这种朋友真不是味道，半夜三更来就叫我来赌钱还要输。那个叫我的朋友是一位很成功的一位报人了、啊、他就说哎呀你不要发脾气了，我也输了，
他的太太说啊，小倪匡，你不要生气了，我也输了。那三个人都输，那一定是那个朋友赢的了。大家向他怒目相向的时候，他说我也输了。四个人赌钱不可能四个人输钱的。那时候十多年之前了，大概每个人派200元的筹码，那大家数筹码嘛，没道理四个人赌钱四个人都输钱的嘛。我数了200元，我没有了，我只有120了，我输80。那位先生数了，他只有80个筹码了，他输120。那个人又输了，结果数下来每个人都输。这个奇怪了，我们四个人都不是没有智慧的人，数了一遍两遍三遍四遍五遍，然后呢，大概我平时毒品不好的关系，那位夫人呢就说，小倪匡，这个钱一定是你，我那时候年纪还小，现在是老倪匡，一定是你收起来了，因为赌消案的规矩，筹码不能收起来的，收起来是犯规的。我说我没有啊，一面跳一面没有，我没收起来了。正在那个时候，我做的，那位夫人做的，那两个朋友站的，我忽然之间看见在这两个人当中有一个人非常清楚的穿一件灰色的唐装，是短打的那种衫裤，样子也很普通，好像很熟，好像也很陌生的样子。我就自然而然指着他们两个中间讲，我说哎呀，这个人筹码没拿出来嘛，他一拿出来就对了嘛。一讲这个话，话讲完我自己脸也发青，那所有的人都是脸色都变了。我说不等他们，我说你们不要讲，我刚才见鬼。他说怎么回事情，怎么见鬼？我说看见你们两个当中有一个人站在那里，他的筹码拿出来就对，他筹码不拿出来我们就不对。这件事情妙在什么地方？事后他们三个人都笑我是活见鬼。我说对，可能是我眼花，可是你们怎么解释那件事情？就是我讲了那句话之后，这个人不见了，我们再数筹码，筹码就对了。那个人是一个赌鬼啊，他就坑我们在赌钱，他想参加，他有没有筹码，他就把我们每个人筹码之间偷取若干。这是一种很直接的解释。如果要用科学化一点的解释的话，就是鬼魂那个力量非但可以使你看到它，而且它可以扰乱你脑部的活动，使你数数目的本事也受到干扰。明明这个筹码在你手里面，你数不出来，变成在他手里面。这个是鬼魂影响我脑部活动最明显的一个例子，而且很活灵活现。一直到现在为止，他们三个来的笑我，你活见鬼了倪匡。我说是，请问三位，你怎么解释我们数筹码数了十多遍都不对，忽然之间又对了这个情形？他们也解释不出来。所以我认为这是一次鬼魂影响我的脑部活动一种非常一个明显的例子。另外一个例子还要有趣了，在一个医院里面，我们去看一个朋友的病，我跟一个朋友一起走了。那个医院是香港养和医院，很出名的一个医院，它有一个很大的花园，花园里面花木扶疏了，有很多小路，两旁边都是花木，又黑黑漆漆的。我们进去的时候，前面有个人在走嘛，我们就跟着他走，心想跟着他走一定不会有错了。我们一面在讲话，一面跟着他走，忽然之间我们两个人脑子就嘣一下就撞在墙上面。前面那个人进去了，我们进不去，撞在墙上，每个人额头上撞个大包。前面那个是什么人呢？我相信那个是鬼，不知道大家相信那是什么。刚才讲了两个鬼故事，意犹未尽。鬼故事都是很吸引人的，尤其发生在自己身上的事情，亲身体验再讲出来，总有一点很古怪的味道，所以听的人呢大概都很喜欢听。我第三个鬼故事呢也是发生在我自己身上的。我那时候十多年之前很热衷于收集贝壳，收集的多了没地方放嘛，另外租一层楼，大概有30多平的样子，专门放贝壳跟写稿子用。那个业主呢是一个医生，那个医生呢很喜欢上来跟我聊天，他钱很多很多，有很多房子，而且很多钱，人大概那时候也不十岁才出头的样子，他就喜欢买卖股票。那时候正是香港股票疯狂的时候，就跟现在台湾的情形差不多。那天忽然之间他上来跟我聊天的时候愁眉苦脸的，我说怎么回事情呢？他说我120块钱一股买进来的股票，今天跌到97块了。我说那没有关系啊，你赶快把它卖掉吧。他说不行，我不能亏本的。我又把它补了一点，可以稍微再涨一点，卖出去我就可以不要亏本。过了两个星期他又来了，这股票又跌了，跌到60多块了。我说你赶快卖掉吧，你那么多钱你不在乎的嘛。他这个人平时很节省的，每次聊完天我送他下去，跟他叫完计程车，他都不肯上车坐的，他都要坐80回去。那他是亏本亏了很多咯，我说总还好了。啊，忽然之间到有一天早上打开报纸，这位医生死掉了，也不知道什么毛病，忧郁致死的。那时候呢他买的那个股票大概是50多块钱，还好那时候死掉了，后来那个股票就到600多钱。自从他死掉之后呢，怪事就来了。我坐在客厅里面写稿子，有3间房间那个单位，其中有一间房间奇怪，他就喜欢那间房间，不但有怪声传出来，古怪间的那声音，有的时候唉声叹气，有的时候乒铃啪啦。我这个人也不怕鬼的，因为我相信有鬼，所以我不怕鬼，我就要叫，不要吵，叫了一声呢，
他就大概有5分钟到6分钟的安静，又吵，又吵，我又要叫，不要吵，他妈的你亏本就亏了，不要吵。他又大概又有10多分钟的安静，可是老是这样子，我一边在写稿子，一边还要叫不要吵，这个受得了吗？所以结果我就把这个房子退掉了。接着我租这个房子的人是一个香港一个不是很红的歌星，一对姐妹，我们也认识的。后来他跟我讲，这个房子有问题哦，倪先生。我说你们发觉什么问题？他说三间房间，其中有一间老有唉声叹气的声音传出来。我说我当然不能给他们讲这里面真是有其中古怪了。我说你不要踩他好了嘛，这种你踩他干什么呢？这句话讲了之后，大概不到几个月，那一对姐妹也搬走了。这个房子到现在还是有问题的，我相信。到底怎么情形也不可深究。可是真的是吵的声音的时候，我要叫不要吵，他就会安静5、6分钟。为什么会有这样情形？我没法子解释，除非你承认有鬼魂，不然你没法子解释这种情形。我刚才讲的那么些事情呢，全都是我亲身的经历，这全都是实实在在的事情。我是一个写小说的，写小说的人呢，一定要靠丰富的想象力。可是我刚才讲的那些东西都不是想象出来的，都是我亲身的经验，真正有那些事情发生过。我也不是在提倡迷信，可是实际上我们每一个人的一生当中都可以碰到很多事情是实用科学所没法子解释的，这种现象是存在的。很多人有过同样的经历，或许很多人根本没有，可是既然有那么多人有过这样的经历的话，我们就不能忽视，就不能把它认为迷信，而且要把它提出来，希望有朝一日人类的科学可以解释那些古怪的事情。我生性很喜欢谈天说地，久旱耳日之时，说话如连珠之炮，口沫如魂飞之语，很喜欢讲一些自己的经历给人家听听。讲经历呢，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则，就是一定要讲你所见到所看到的事情，讲得多，讲关于自己的事情讲得少，人家才有兴趣。我过去在江湖上行走的时候，有很多古怪的经历，有的非常有趣，有的简直令人作呕，有的非常可怖，有的相当滑稽，有的匪夷所思，有的闻所未闻。总而言之一句呢，我的见闻现在要讲出来给大家听听。先讲一件比较轻松一点事情，我始终认为呢，昆虫是一种很有智慧的生物，因为昆虫在地球上面有10多万种之多，每一种都很能适应地球的生活，而且它们的对地球的生活的适应能力呢，是你想象不到的。有一种专门靠吸人血来生活的昆虫，叫做臭虫。这种昆虫现在已经很少看到了，由于人类生活的进步，这种昆虫的生活的时间已经，空间也已经缩小到很小的程度了。可是这种虫在以前呢，曾经在整个中国大陆上都是很普遍的一种昆虫。那是一种很小很小的虫，比小手指甲还要小一点，红颜色，专门吸人的血，吸了之后像蚊子咬过一样，会很痒，会起红包。那个臭虫呢，在南京最多，所以臭虫有个学名叫做南京虫。我有一年夏天到了南京，住在下关附近的一个小旅店里面，天气好热，南京是中国四大火炉之一，大概热到40度的样子，就算晚上都是38、39度，一躺下去就浑身是汗，可是很疲倦呢，也睡着了。睡到半夜了，被一种非常古怪的一种这个感觉弄醒了，从来没有过那种感觉，这全身都是发痒，没有一个地方不痒的，简直痒的这人痛不欲生，应该说痒不欲生。跳起来照亮电灯一看，吓得我睡在一张席子上面，人跳起来之后，一个人的形状清清楚楚在那张席子上面，因为在四周围全是那种红色的小昆虫爬满的，我身上当然也全是这种臭虫，因为我人跳起来了，所以在那张席子上面就一个人的形状在那边，仅仅那怎么办呢？没法子睡觉了嘛，就吵起来，一吵很多人来看，那个小旅馆里面来看就笑，说你没到过南京吗？没到过，这是第一次你看见这个臭虫大惊小怪干什么呢？让他咬咬好了。我说不行，你看我咬了我全身都肿了，这怎么办呢？那后来吵起来，那个旅馆的一个经理就说，那没真你真的不习惯我们这个臭虫的话，那我给你点药粉好了。那个药粉叫除虫药粉，叫666，这个名字很古怪，他给了我一大包。床上我也不敢睡了，床上那么多臭虫，那我怎么敢睡？我只好睡在地板上，我把那个药粉呢撒了一圈，我人就睡在那一圈药粉当中。我开着灯看的，看到很多臭虫爬过来，一爬到药粉的旁边呢，他就退回去了，我就放心可以睡了。他爬不过来了嘛，然后把身上的所有臭虫全都刷掉，身上沾的臭虫也有几百个之多，就躺在那圈药粉的当中就睡着了。
大概不到半小时的样子，那种奇怪的感觉又来了，全身又发痒，而且那个虫在皮肤上面爬的那个感觉非常诡异的。那又跳起来一看，不可能的事情嘛，我已经身边完全围着药粉了嘛，怎么可能还有虫爬到我身上来呢？他不能爬过这个药粉到我身上，因为他一经过那个药粉的时候他就要死掉了。跳起来一看，看到的情形啊，是我一辈子都不会忘记。那么小的一种昆虫，它居然有那么高的智慧，它是不经过药粉，可是它还是可以掉在我的身上来咬我。它用什么方法呢？它沿着墙爬，沿着墙角爬，爬上墙，爬到天花板。我眼看着它在天花板上一个一个像弄了降落伞一样掉下来，掉在我的身上来咬我。我真是佩服昆虫有那么高的智慧，可以这样子挖空心思找到它要吃的食物。后来我非常火滚，就杀了很多臭虫，另外找了一个小瓶子，抓了大概十来个臭虫放在那个小瓶子里面。当天晚上也没有睡了呀，根本不用睡觉了，就跑起来跟人家谈天说地，就把那个小瓶子放在行李里面，根本不记得了嘛。后来人也到了北方了，大概总是过了一年了，到第二年的夏天，忽然之间看到那个小瓶子，摇摇里面什么东西也不记得了，看见有几片灰白色的，也不是红颜色的，很薄的一片一片的东西，什么东西呢？十来片。就把那个瓶子打开了，打开了把那个东西倒出来，那时候想到了，哦哟，这是臭虫，一年多了饿死了，那时候吃的饱饱的，满肚子都是血，现在饿的差不多了，一定死掉了吧，一年多又没有空气又没有食物。其中有一片灰白色的飘在我的手背上，也是很难忘的经验。眼看它在手背上摔手它不下来，它不知道用什么方法就抓了你的皮肤，慢慢看着它由白变红，简直可以看见你的血到他的身体里面去。慢慢他又恢复原状，变成脏勃勃的一个臭虫，慢慢的爬下来。我那时候的心里一直恐惧感，我们觉得人类真的是好渺小，一个昆虫在那么困难的环境之下它都可以生存下去，人如果在这样的环境下早就死掉了。那时候之人忽然之间情绪非常激动，用很可怕的方法把这个臭虫把它捣成像肉浆的灰泥的，捡了粉碎一样的把它弄碎掉。我觉得这个生命比人的生命进步很多的样子，好像是反而觉得我们人是作为万物之灵非常渺小，非常有产生一种莫名其妙的恐惧感。所以后来我就想到，我们人可能不是地球的主人，地球原来的主人是昆虫，人大概都是从外面星球来的，所以对于地球的生活环境都不是很能适应。臭虫作为那么小那么低阶的一种昆虫，就有那么高的智慧。你其他种种昆虫，人如果很进一步的去研究它们，可能发现更多更奇妙的事情，是我们作为同样作为生物的人所万万想象不到的。在我的很多经历之中呢，有一些讲出来真是很奇怪的。我参加过治理淮河的工程，我参加的那其中有一个工程呢，是挖一条引河，把淮河跟洪泽湖沟通，目的呢是想是淮河水涨的时候，可以把淮河的水引到洪泽湖里面去。把洪泽湖作为一个天然的水库，那样子呢就可以避免淮河两岸的泛滥。那条引河呢有27公里长，动用了大概7万个民工跟3万个劳改犯人，一定要在4个月里面把这条河挖好，因为如果挖不好的话，淮河水涨了，那个水就没地方去。那是一个很大的工程，而且完全用人工来完成的，工地连绵有40-50里地长，很伟大看起来。那个河最深的地方有51公尺深，整个工程计划的都算是很好了，一面挖一面挖，挖到大概10多公尺深的时候，泥土的颜色就变了，并不是普通颜色的泥土，有的时候是粉红色，有的时候是苹果绿的，有的时候是浅紫色，那个颜色我从来没看见过那么古怪颜色的泥土过。而且当泥土的质地也不是很软的，很硬的，很多时候要用榨油来榨，还有用竹子来竹，才能把它这个泥土一块一块慢慢的挖下来。在那个时候呢，就发现很多化石，而且很完整的化石，有拳头那么大的牙齿，很大的骨头。我收集了很多，我那时候主管一个很小的单位，一发现化石我就要下命令停工了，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有价值的。可是一停工了，上面就大发脾气，就骂我你为什么停工，影响工程进度，你怎么负责。我就没法子想，只好偷偷摸摸的东收集一点西收集一点，收集了很多，收集了大概有20多公斤的样子，全都是很完整的。等我有机会到上海去的时候，我就把那个东西带到上海去，到上海找到上海市立博物馆，我说我有很多化石要捐献给你们，在什么地方什么地方出来的。那个地方在洪泽湖的旁边，在几万年之前或者几百万年之前，可能经过地理的变化
所以才有那么多有价值的东西留下来。这些东西呢，凡是只要稍微有点文化程度的人都知道是价值连城的东西。可是那个博物馆馆长一个大老粗跟我讲，这种东西我们这里多得很了，一副不想要的样子，还要叫我你编一个目录来有多少。哎，我就火滚，我拿去卖个中药店，还卖了好多钱人民币，挖出化石来还不算稀奇。有一次最古怪的一件事情，那件事情我逢到任何人跟讲，完全没有人可以同意的，也没有人可以认同有这种事情发生过的。一直到现在为止，只有在几本杂志里面看见过有相同的记载，差不多就是挖到将近30公尺深的时候，泥土已经硬得不得了了。那天我正在监工的时候，忽然之间看到离我不是很远的地方人声吵杂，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呢？就赶过去看泥土的情形呢，已经不是用这个普通工具可以挖得出来的，而先要打很多洞灌水下去，经过两天之后，就不断的灌水，用这个水来把这个泥土弄得软化，使它一大块一大块崩下来。那个泥土的颜色呢是浅绿色的，潮的原因呢，就是一大块泥土崩下来之后呢，忽然之间看到泥土当中有一个小小的空间，那个空间里面有一条鳝鱼，那个鳝鱼就跟我们普通知道的黄鳝一模一样的样子，就是草鳝鱼那种了。那条黄鳝是活的，跟我们普通见到的黄鳝一模一样，硬是活的。每一个人都不相信这条黄鳝是活的，黄鳝真是活的，那个样子怪异极了，看到的人一面叫一面脸上的表情是古怪无法想象的程度。这条黄鳝埋在几十公尺的土下面，真埋万年，因为地形的变化都是论万年来计算的嘛，不可能是几千年的事情。那么小的一个空间，一条黄鳝在里面，又没有水又没有空气，它怎么可能活得那么久呢？那时候旁边有几个人跟我开玩笑啊，就是哎呀，说是你把这个黄鳝的血喝了吧，你可以增加30年功力。黄鳝像武侠神怪小说里面的东西一样，那谁敢喝啊？谁不知道它什么东西嘛？因为人在超乎自己常识范围之外的这种东西的这个面前呢，都变得很胆子小，很无知，很彷徨，看到那条黄鳝都不知道怎么才好，就看到它扭扭扭。有的人拿水来把它放在水里面，它的水里面也会游，过了没有多久这条黄鳝就死掉了。它在那个地方可以活了不知道多少年，出来之后大概不到一小时就死掉了。同样的记载大概只有在南非洲发生过一次，就是在开煤矿的时候，在煤矿里面开出一个活的青蛙来。我们大家都知道植物要形成煤的话至少要几千万年，那个青蛙就在煤里面生活了几千万年。所以自然界有很多事情是我们完全无法了解的。这件事情如果不是我亲身经历的话，人家讲给我听我也不相信。后来我倒觉得很后悔，如果真是喝了那条黄鳝血的话，可能我现在神变成仙人了也说不定。因为历史上有很多传说的仙人都是吃了古里古怪东西才会成仙。可是为什么这条黄鳝会在那样子的环境之下居然可以这样生活下去，而且在世界各地也有两三宗同样的事情同样的记载，这个完全不是实用科学所能解释的事情。因为实用科学告诉我们动物要水要空气才能生活，而实际上我看到了这条活的黄鳝在那个地方至少生存了超过几十万年，它居然还生活着。而当它接触正常的生活环境的时候它反而死掉了，这怎么解释呢？没人知道。在江苏省北部沿海地带生活的时候呢，还经历过一件很恐怖的事情，现在想起来都全身发冷。那年大概11月的时候，冬天上午天气好，非常好，大概14、5度、6度的样子，我们在那边做海堤，因为劳动的关系嘛，衣服都穿的不是很多。到中午忽然接到一个命令，叫我跟另外一个朋友带了18个人大概要到20里以外的地方去搬运一批粮食回来。那我们就带了扁担麻绳，都没有穿很多衣服嘛，一来一去大概3个钟头可以完成的事情，就去了。一个多钟头到了目的地也没有事情，天气还是很好，把粮食每人大概负担了100多斤粮食挑了回来，总共2000斤的样子。在回程的时候走到一半，忽然之间这个风云变色，那时候觉得这个人的渺小啊，在整个大自然里面来比较，觉得渺小到完全不像不成比例。天忽然之间黑下来了，黑天黑的时候那个鸟在飞啊，还有一种海鸥在飞的时候肚子就格外的白，印象好深刻。那个天简直黑的跟深灰色的一样，气温就下降了，到事后才知道下降到-12度。我们那时候不知道，知道冷，风吹上来冷的刺骨，每个人就跑，那粮食也不要了，也扔掉了就跑。跑了跑了呢，就有人倒下来，有人倒下来呢，我们就去看。每一次他人倒下来都是脸朝下倒下来的，我们把他反过来看，一看了之后呢，这个人就朝我笑。我说他把你想笑什么东西呢？冷的要冷死人了，你还笑？这样子跟他讲话的时候，这个人
根本已经冰凉了，这才知道他已经死掉了。一个死掉的人会露出那么诡异绝伦的笑，这是我第一次的经验。后来才知道凡是冻死的人都有这样的笑容，因为人冷的时候这个脸上的肌肉不知道怎么样收缩抽紧，就现出这样种诡异的笑容来。那个笑容之可怕，现在闭着眼睛都可以想出来，两个嘴角往上翘，眼睛的瞪得又不像瞪的，古怪到极点了，一个一个死。那时候我年纪轻了，跟那个另外一个朋友年纪轻，忽然之间看见前面一个小房子，那时候所有的人全都倒在地下，凡是倒在地下开始的时候我们还去看他，翻过来看他死了没有，而且那种古怪的笑容看得多了人也害怕，也根本不敢看，再有人倒下来就不管了，明知道他一定是冻死的，就跑到那个小房子里面，一家孤零零的一个乡下人的这个屋子，两个人就在灶门口，那个所有的那时候北方乡下人的房子里面都有灶的，在灶门口就把它里面堆了草来生火，到第二三天才有人来拿了棉衣服来把我们救出去。我这才知道在零度以下因寒冷而死的人脸上会发出那么诡异绝伦的笑容了。以后我碰到很多人有这种看过这种冻死的人的经验的人，他们说是那样子的，而且如果再冷下去的话，整个身子还会弯成很古怪的一种拘留的形状。我是没看过那种形状，我只看到他们那种很可怕的那种诡异绝伦的笑容。我曾经在中国东北的这个大兴安岭生活过一个时期，大概不到一个月的样子。大兴安岭就是最近发生火灾烧了惊天动地的那个地方，那是一个非常神秘的一个原始森林，神秘到极点了，讲起来所有森林好像都是一样的，可是大兴安岭的原始森林硬是神秘的你无法想象的程度。曾经有一个苏联专家跟中国专家一起组成的探测队到大兴安里面去，配备非常好，都有无线电对讲机的，预算进去两个星期，到第十天就没有联络了，怎么都联络不上。过了两个星期之后就派人进去找他们，找了怎么找都找不到，因为想象不到他们会在什么地方了，想象他们已经一定很深入到森林里面了，走不出来了，所以大家找的人都到很深入的地方去找，结果经过一个多月之后找到了，他们就在森林的边缘上面，大概只有五六百公尺的路程，他们就可以从森林里面走出来的，结果每一个人都死在森林里面，就是最后的五六百尺他们走不出来。根据在森林里面林区的老工人讲了，森林有鬼的。到底怎么样的情形呢？我其实在野外生活习惯的人都可以知道方向感的嘛，树木的年轮朝哪边长朝哪边生都应该可以走得出来，可是大兴安岭就是那么神秘，你进去之后他不让你出来你就出不来。在大兴安岭里面非常的奇妙的这个关于防火的那种感觉，但是在干燥的日子里面根本不能生火的，不要说抽烟了，连饭都不让你煮的，都吃干粮的，那个地方非常容易失火，而且从古到现在知道容易失火，所以最近那次大火到底是为什么会引起来的都找不出原因了。我相信大概除了是人有意放火之外，很难说是天然发生的那种大火。在大兴安岭里面我有几个很古怪的经历，一个是打野猪，那时候我们生活都很苦了，除了固定的粮食之外都很少有肉吃到的，可听他们讲这个森林里面野猪每一个都有几百斤重，打到一头可以吃好多天。林区工人呢就说，哎呀，这个是我们是不敢去讲了，你去讲吧。我说跟什么人去讲？他跟当地驻军去讲。我说打野猪而已嘛，就搞到驻军去干什么？他说你不知道，打野猪普通的手枪没有用，要用机关枪来打的，这个很严重。那我就去跟驻军讲了，这个军队有个连队住在里面。我说这个林区工人呢，要改善生活，要打野猪，你们出枪，我们出人。那个驻军说，哎呀，不行，人我也我们出人。结果双方互相派了几个人，拿了几杆轻机枪。当天晚上呢，先去找那个野猪出没的地方。他们有经验的人看得出来，看那个松树，因为野猪喜欢把那个身子在松树上面插，把那个松枝的，把那松树的油脂啊插在皮上面，插得很厚、很光、很亮，普通的刀根本砍不进去，甚至于普通的步枪子弹都射不进去。就找一个人爬在树上，说是野猪过来的时候呢，你就用很强烈的电筒呢照他的眼睛。那个人胆子一定要大，胆子不大的话会吓死。我那时候自己也不知道天高地厚了，我说要讲胆子大的话，大概就算我了。我趴在树上了，反正趴在树上用电筒照野猪，这个我想起来是最安全的事情了，因为野猪它也不会爬树的嘛。当天晚上我就趴在树上，那个电筒大概用12级干电池的，很强烈的一个电筒。他们说你听到声音，听到野猪奔过来，你就朝那个声音打亮电筒照，你一定可以照准野猪的眼睛的，因为野猪的眼睛在黑暗里面呢发出一种很古怪的光芒，那是十面埋伏。
如临大敌，还有两个人在我的树的上面抓了轻机枪，他也主要用到机枪，这个没有讲出来，这是不没有亲身经历过，真是没有人相信。我就爬在树上面，他们去赶野猪，四面放枪把一头野猪赶出来，那头野猪有300多斤重，他在狂奔的时候，大概碗口粗细的树给他一撞就倒下了。我那时候已经害怕了，因为我爬的那棵树也不是很粗，那时候你想爬下树了已经来不及了，野猪已经吓得这个雷霆万钧之势冲过来，我的电筒一照，那两个眼睛是暗红色的，电筒光照上去会反光，而且来得好快啊，电筒一照上去他就已经来了，一来就撞在那树上面，一撞到那树上面，那个我感觉不是树摇了，天动地摇一样，整个抓都抓不住了嘛。那算什么？还管着照电筒不照电筒，整个人抱住树，电筒也掉下去了，人也吓得是魂飞魄散了。还好在我上面那两个人有经验，那机关枪就扫下去，结果那个野猪是打死了，我也下来半死。下来的时候，野猪肉我都不是很敢吃，而且也不好吃，很老嘛，这香是很香，烧的时候，怎么都想不到那个猪可以那么威猛。300多斤的一个猪，那跑过来的四只啊，真是比猛虎还厉害。东北森林里面也出老虎的，很少看到，不是很容易看得到。大概野猪不敢招惹的动物野兽，大概只有熊。东北森林里面出的熊叫做黑熊，当地人叫它熊瞎子。那个熊是一种很喜剧化的一种动物，它自己本身在陆地上生长，可是它又喜欢吃鱼，它老在小溪里面捞鱼吃，这个很不可想象，那么大的动物喜欢吃鱼。他而且喜欢像人这样子站起来走，他老在玉米田里面掰那个玉米，他又贪心，掰一个玉米夹在这个前腿下面，往前走，又掰一个玉米，把那个腿放开，再把它放在腋下，那个就掉掉了。所以他一晚之间可以蹂躏几十亩的这个田地，他只拿了一个玉米走了，其他所有玉米都掉在地下。所以东北的老乡看见熊瞎子都是非常生气的。这个熊瞎子还喜欢跟人玩，他看见人呢，他就喜欢抱着人，抱着人跟人亲热。有一次我看毁容的可怕的程度，就是半边脸整个不见了，你很难想象一个人半边脸不见的样子，那个人真是半边脸不见。我说你怎么回事，怎么受伤这样子呢，对不对？我看见过很多古怪受伤的人呢、以前我看见一个军官，好大一个个子，漂亮的不得了，两边两个酒窝好深啊。我说你那么大男人长两个酒窝这是漂亮的，他说什么酒窝，战场上面一颗子弹那边进去那边出来，我就留两个洞子，这个不可思议，他命大。结果那个半边脸的人，我就问他，我说你怎么回事情呢？他说我那天晚上喝醉酒了回来，一个熊瞎子摇摇晃晃朝我走过来，本来呢所有当地人一看见黑熊过来了就溜之大吉了，喝醉的人管的什么东西啊，你朝我过来我就朝你过去，他就大家拥抱，一拥抱呢他说他已经断了三条了，那肋骨断了三条了还没事情了，那个熊瞎子还伸出石头来朝他脸上一舔，黑熊的石头上面有倒刺的，那一舔就把他半边脸上的肌肉全都舔掉，连眼睛在内，他居然没有死哦，他当场就昏过去了嘛。黑熊如果看见人昏过去了，他就不惹你了，他以为你死掉了。所以看见黑熊，他们说最好的办法就是装死。他昏过去了，居然没有死，居然给人救活，而且居然把伤养好了，所以大学变成一个半边脸的人，可怕到极点。我从来没看见一个人残废到那么可怕的程度过。后来我把他的造型写在小说里面，人家都不相信，以为我是胡说八道的。其实真是真的事情。在那些日子里面呢，有几件很奇异的事情是跟鬼魂有关的。第一次我最确切的相信有鬼魂存在的一次经验，很恐怖。我们那时候去垦荒，在苏北去垦荒，在荒地里面搭了一个棚睡觉。那种棚呢，我相信现在人很难想象这种建筑物居然可以供人居住的。它是一个三角形的，就很长的一个盆，人是睡在地上的，一头呢，搭了一个炉灶来烧饭吃，一个盆里面大概住100个人的样子，另外一头呢是供人出入的，所以呢，那个棚本身大概有20-30公尺长，要进出的话只有一头可以进出，因为另外一头是炉灶。白天呢我们出去垦荒，晚上回来都很疲倦了，每人都睡觉，睡得很沉很熟的，可是每天晚上每一个人都觉得有人来推，好热啊，让我出去凉快一下。那被推的人呢就翻一个身，就让他过去，让他在身上踩过去就算了嘛，不管他了。大家都很疲倦，谁也不会睁开眼来看看是什么人。这样子情形大概维持了2-3个星期。我们那时候是一个排的编制了。那个排长忽然之间就问了，每天晚上什么人要出去凉快一下，天又不是很热，怎么会事情。大家都那么累，每天晚上都把人吵醒，问什么人。100多人问下来没有人晚上出去凉快的。那就很奇怪了，明明。而且每一个人都知道半夜三更都给人推醒了，正是有人要出去凉快一下过。排长就讲了，那今天晚上我们守夜了，
这个情形好像有点古怪的样子。好，那个就守夜。第一天守夜排长他自己睡着了，实在太疲倦嘛，又给人家推。第二天早上谁推出去还是没有人推，还是没有人承认，可是晚上还是给人推过。第二天晚上是副排长守班，那副排长比较醒困一点，还是睡着了。因为等到有人推他的时候，他就问什么人，什么人一问之后呢，他的手上有枪的嘛，就平就打了一枪，那一枪枪声把大家都惊醒了，每个人都跳起来，就什么人什么人要出去，一问没有人出去嘛，不可能有人出去吧，大家都已经睡着了嘛，没有人要出去，而且每一个人从头到尾整个棚的人都给推醒过，那由此可知这个人一定是睡在最尾的。可是睡在最尾的两个人他没有晚上要出去凉快一下，那怎么办呢？我们那个炊事员是当地的老乡了，老乡说那一定有古怪了，因为你根据这个情形之下，只要出去凉快的人一定是在最后的，而最后没有人的话，那这个人可能是在道的下面。我们就骂他，你这胡说八道什么东西，灶下面哪有人啊，只有鬼了。他说是啊，我不敢抢啊，就是鬼啊，那不是胡说吗？怎么有鬼？这我们当兵的军人怎么能相信有鬼呢？那说但是这孤王世子吧，这第二天早上大家起来啥事都不干，烧完早饭之后就把那个灶拆掉，把灶拆掉往下挖下去，大概挖不到三次了，就看见一副很完整的骨头，在刚好在那个灶的下面。这个表示什么呢？如果要解释一下的话，就是你每天在他上面生活煮饭，那煮的他一定很热嘛，他白天他不敢出来搞你，他晚上就要出去凉快凉快，好恐怖的一件事情。不过想起来也很滑稽，他为什么要走那条路出来呢？他为什么不走那边出去凉快呢？可是再想起来也有道理，他走那边出去凉快你就不能发现他，他就一直要给你烧下去，他的目的就是要你知道他的腐骸骨在灶的下面，让他的环境可以得到改善。后来我们把那副骨头砌起来，好好的找一个地方装下去，再在那个地方再砌着灶再烧饭，晚上从此没有人来推了，大家都睡得很安了，一觉可以睡到天亮。这是一次很奇异的遇鬼的这个经验，而且当事人之多啊，我相信大概是所有鬼故事当中体验到有鬼魂的人最多的一次。另外一次我们在苏北那个地方，那个乡下叫大有舍，很小的一个地方，地图上是查不到的，是一个很小的村落。那个村落里面大概有几十户人家，其中有一户有个少妇，大概那时候不过二十五六岁的年纪，样子很壮健，人也不难看的，平时很温柔很好很得人心的一个人。可是每一个月他总很古怪的会忽然之间发起狂来，气力大得不得了，追都追不住，然后跑到一棵树的下面，用很粗的声音讲一种没有人听得懂的话。苏北的土话不是很容易懂了，不过普通都可以听得懂，可是他讲的那种话完全没有人听得懂。那时候也没有录音机了，如果有录音机的话，把他的话录下来倒是很有价值的，那是这个跟临界交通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例子来。我去听，每个月都听他的讲，讲得慷慨激昂，表情的丰富的不得了，好像有很多很多话要向人家表达，可是他的话就是没人听得懂。我那时候很用心的把他的重复了几句话把他记下来，同仁就问，还是没有人知道。我那时候就认为这个是鬼上身的情形，我说这个绝对不是神经病。那时候那个乡村里面的干部认为这位少妇是神经病，我就告诉他们，我说这个不是神经病了，这是鬼上身了。我讲的时候他们干部把我扣押起来，说我散布迷信妖言惑众，几乎要把我送到了监狱里面去。后来还好我的单位里面把我保出来的，免坐牢，就是我再也不敢讲那是鬼上身了。可是他每次来我还是很小心的记录他的话，结果我把他的话学会几句，学给人家听，碰到一个山东人，他说他是鲁南，山东省南部盖宇县的土话，盖宇县的土话跟其他山东话都不一样的，我现在也不记得了。不过他说他好像称我们的时候称怎么样，他一定是那个地方的话，而且他讲那个话的时候呢，他这个声音完全变成男人的声音。没有多久呢，这位少妇就给当地的乡村干部弄到精神病院去了，一定说他是神经病。我始终相信一定是在这棵树下面曾经发生过一件很悲惨的事情，一个来自山东盖玉县的男人死在那边，然后他的灵魂不知道为什么道理老是上这个少妇的身，他就拼命想人家明白他在那里受到的冤屈，他的遭遇，一遍两遍的讲，而没有人听得懂。这是一个很寂寞很凄凉的鬼魂，一直到现在我还在想他到底遭遇过什么事情，有那么强烈的让人家知道了，非常神秘的一个遭遇。这是一件鬼上身非常明显的一个例子来，这个例子证明灵魂跟人的身体可以做某种程度的接触，而这种接触到底有什么原因发生，没有人知道，到现在为止。
将来人类一定可以知道。在那些日子当中呢，经历过很多次天灾人祸的事情，其中有一次印象很深刻的就是蝗祸。那个蝗虫，以前只知道蝗虫吃的时候也很好吃的，零零碎碎的看见，不知道它那么厉害。有一次正在田里面耕作的时候，忽然之间铜锣声大作。这个中国农村的传统，如果乱敲铜锣的话，就表示有灾害来。可是看看天气也很好啊，什么事情都没有，没有什么灾害，为什么乱敲铜锣呢？还正准备去责备的时候，那敲铜锣的人都是骑了脚踏车来的，一面骑脚踏车一面乱敲铜锣，叫了蝗虫来了，蝗虫来了。看过去什么事情都没有，风平浪静的。可是当地的乡下人一听见蝗虫来了，已经大惊失色了。我们没有见过蝗虫的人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情，脚踏车就一路踩过去，已经踩得很快了。突然之间看见很远的地方地平线之上了，有一道黑色的线，好像海浪浪潮来的时候一样，开始的时候很低，很快就变很高，可是到最高的时候呢，也不是太高，大概二三十公尺的样子。那来势之快呢，你不能想象的程度，只听见嚓嚓嚓嚓嚓嚓嚓这样声音。忽然之间便是感到有很多东西扑到你身上来，一看床头是那种跟手指头差不多大的这个蝗虫扑到你身上来，那个蝗虫的口里面会喷出一种黄色的液体，那种液体沾到你皮肤，你皮肤就会又红又肿。那时候人已经吓死了，觉得人已经很渺小了，在那种昆虫面前，人已经不像一种生物了，完全没法子自己保护自己了，拼命啪打，又跳，又怎么样的，都没有法子把这个东西藏住。到最后就人抱着头蹲下来就算了，就完全没有抵抗的余地了。到那个时候呢，天上的所有东西它已经全都看不见了，蓝天白云已经没有了。只看见不断扇动的翅膀，那个翅膀的颜色迎着这个阳光呢，又红又绿，颜色是美丽到极点的，可是也可怕到极点。因为你不可能想象那么小的昆虫忽然之间会成千上万成亿上万那样子来回，也形成那么大的威力的嘛。所有的蝗虫就哗了一下子就船都停下来，船都落下来，落下来之后只听见沙沙沙沙沙的声音，那是蝗虫的牙齿在吃植物的声音，大概不到二十分钟的样子。二十分钟的经历之可怕，真是无与伦比了。因为你觉得天地之间好像人不是主人了，就是那个蝗虫才是主人，而且人一点能力都没有了。面对了那么多的蝗虫，这个人是完全没有能力去抗拒。大概二十分钟到半小时的样子，哗的一下，又是很多翅膀颤抖的声音，蝗虫就飞走了。蝗虫飞走之后，那个景象更诡异了。那时候正好是夏天，临快秋收之前了，夏末秋初的时候，所有庄稼都是碧油油的，很漂亮。可是蝗虫飞走之后，你极目所望，视线所能到达的地方，一点绿叶上的东西都没有，整个都吃光了。它不但吃庄稼，也吃青草，也吃树叶，总之所有绿叶上的东西全都给它吃光。然后它又飞走，它到另外一个地方再去吃。而且蝗虫的可怕的地方，就是可怕在它什么时候发生，完全没有规律的。它一面吃你的庄稼，吃你的东西，一面产卵。它那个卵，可能过两年变成成虫，可能变三年，可能变十多年，完全没有规律的。所以它什么时候发生，你完全没法子预防。后来他们研究出来对付蝗虫的唯一的方法就是放火烧，可是放火烧你一定是那蝗虫小的时候放火烧。后来又过了不到两年，那个农场里面发现很多小蝗虫，蝗虫还没有翅膀的时候叫蝗螨，很小很小的。我就主张放火烧，上面很多人就不同意，因为他们为什么，就是蝗虫长大了就飞走了，不会在原来的地方生，蝗螨吃不了多少东西，飞走了就跟我们没有关系啊。那时候我这个心里之难过，我想这哎，这样子的这怎么会有进步呢？你想好了，蝗虫小的时候你把它烧死了，你不过损失自己一个地方的这个庄稼，让它飞走了不知道吃多少。果然那年苏北跟山东蝗虫又是大灾年。所以这种自然灾害有的时候跟人的行为很有一点关系的。蝗虫这种自然灾害还是可以控制的了，有很多自然灾害简直是没有法子控制的。你比如说蒙古草原忽然之间大火，草原大火这个火是自然发生的，这个草每年腐烂了，冬天干燥了，它自然会偶然，或者一下闪电，或者这个温度计的过高，它自己会烧起来。每年蒙古草原都有大火的。有一次我从内蒙的东北部到西南部去，大概600多里的这个里程，我们坐一辆中型吉普车，有七八个人，有一个司机驾驶，去的时候还好好的嘛，忽然之间就看见四周围的这个火就包围过来了，把我们包围在火的前面，那火就在后面赶。我想想我们坐在汽车里面，这火在后面赶有什么关系？汽车一定比火快的，看着那个火还离得好远了，就哗哗哗的烧过来，火还没来的时候呢，灰已经先来了，
那好，草烧成功灰之后给风卷过来，那简直已经弄到人身上狼狈不堪了，无这个七窍里面肠头给灰已经塞满了，那个火就赶过来，硬是比汽车快。大概不到半小时的时候呢，这个火离汽车大概已经只有100多公尺了，本来是1000多公尺，不到半小时就变100多公尺，那眼看一定烧过来了嘛。那个汽车司机那时候有经验了，忽然之间叫我们千万小心，半句话都不要讲，也不要透气，什么都不要做，那就哗一下就把这个车子掉头，这草原上也没什么路的，掉头走。我说我们大家都大吃一惊，我说你干什么，你们要干什么？一讲那个话的时候，他已经把那个车子朝火里面冲过去。那我们没听他的话，要屏住气息，要不讲话，要不怎么样，一讲话的时候那满嘴都是草灰，那弄得狼狈不堪。还好那个狼狈不堪，所以来不及害怕，他把那个车子整个从火里面冲过去，大家冲过去10多公尺，火带并不是很宽的，因为草一烧就变灰，一烧就变灰。冲过去之后停住，我们看见那个火继续朝前面烧，我们停在已经烧成灰的草里面，变成没有事情。可是那个每一个人那所谓灰头土脸呢，在那个时候真是没此为甚。那个司机是后来瞪了我们一眼，叫你们不要讲话，我会把你们害死吧，我在开车子，我死了你们死了我也死了，你们还要叫，一叫之下你们每人吃颗灰，关我们什么事情。真是那个草原的火，这样草原的火结果烧到不知道多远了。后来那是1952年的时候，这场火是有记录的一场大火，烧了内蒙古几个门，火烧起来真是可怕。平时小火的话，我们在晚上可以看见一条火龙在烧。不过这也是大自然新陈代谢的一个规律了。你草烧掉了，变成灰了，变成肥料了，可以使明年的草长得更茂盛。草长得更茂盛了，牛跟羊吃了就更肥，人也可以得到更好的营养。这是一种大自然的规律了，要防止也是很难的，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那次草原大火历险，大概是我一生当中生命受到威胁的最危险的一次。常言道，民以食为天，尤其是中国人呢，对于吃的方面呢，古怪的东西之多呢，无处其有。我也吃过一点很古怪的东西。那年在苏北海边的时候，忽然之间看见几个人在吃一大盆东西，香得要命。那时候常年处于饥饿状态之中，看见人家吃得津津有味，而且有那么多的东西，马上就问你们在吃什么。晚上嘛，灯火也不是很亮，看起来好像瞎子一样。那些人就告诉我们在吃虾，哪里抓了那么多虾，赶快吃啊！我那个虾咬下去，那个味道到现在还记得了，有一种很香很香的油脂的味道，整个身体每一个细胞都可以感觉到那种香味在你身体里面流转，现在还在吞口水，拼命吃拼命吃，吃了很多很多。吃完之后到底什么东西了，他们告诉我这是蝗虫。那当时心里不免的打一个很古怪的这种，有一种很古怪的感觉，蝗虫知道它是什么样的一个东西吗？没有吃过，可是既然味道那么好，倒也无所谓。第二天就跟着他们再去抓，抓到蝗虫。蝗虫北方乡下的蝗虫很长很大的，但比一个人的手指还要粗了。抓到之后把它翅膀掰掉，也没有油也没有盐，就那样放在锅里炒，炒到变成金黄色。吃的时候只要把那个头轻轻的一掰一拽，就连肠子一起拽出来，然后放在口里面。公的蝗虫倒也罢了，那个母蝗虫里面肠都是软，香味呢我相信很少有食物可以比得上。那个蝗虫也是可遇不可求的，它不是每年都有的，要有的时候你才能吃，没有的时候还不能吃了。还有吃过一种很古怪的东西，叫做刺猬。刺猬满身都是刺，那个小动物会偷西瓜。我第一次看守西瓜田的时候，忽然之间看到日光之下满田西瓜自己滚了，还以为西瓜都成精了。原来刺猬偷西瓜的时候是把刺刺到了西瓜里面去，他就带着那个西瓜一起滚。刺猬有饱腹色的，它的颜色跟泥土一样，你看见的时候就只看到绿色的西瓜在地上滚，样子非常可怕。把刺猬抓来，把它放在热的灰里面去烧，烧的时候呢臭气难闻到极点了，把它的刺肠都烧掉，把它的皮自然裂开来，稍微可以吃到一点肉，味道也不是很好，纤维也很粗的。可是在没有东西吃的时候呢，倒也可以嚼嚼。有一次我到南京的时候，在那个夫子庙旁边看见很多人围了一个帐篷在吃汤，好像是肉汤的样子，香得不得了，吃的人每一个都津津有味的，又加葱花又加辣椒，吃得满头大汗。我天性很好吃的嘛，我说哎呀你们在吃什么东西，他说我们在吃驴肉。我那时候还养了一头小驴了，驴是一种很好玩的动物了。那我问他驴肉好吃吗，他们说你没听说过一句话吗，天上的龙肉地下的驴肉，那就表示驴肉是所有的这个四脚兽里面最好吃的一种东西。他们说好，那我说那我就来一碗了。来一碗，那个摆摊子的人说那你进来看嘛，你要怎么吃法。诶，我说跟他们一样嘛，就连汤带水加点葱花就可以了嘛。他说不行，你要来看。
我说什么意思？他说我们这个叫滚水驴肉。我说什么叫滚水驴肉？你不能吃冷水驴肉。他说有一个道理，你大概是外面来的，你不知道，你进来看看就知道了。我进去一看，已经吓得傻掉了。那个地方他把一头小毛驴了，那驴子头很大，身体很小了，把它叫小毛驴。他地上挖了四个洞，每一个洞呢大概有50公分深的样子，就把那个驴的四条腿呢放在那个洞里面，把这个驴呢再紧紧的绑在四根木桩子上面，绑在那条驴动都不能动了，他把那个口砸住，因为驴叫的时候呢声音很古怪的。那这样子还不在其次了，最厉害的一件事就是他旁边烧了一锅滚水，他之所以叫滚水驴肉就是这个东西，那真是残忍到极点。那头驴是活的，他问你要吃哪一块，你喜欢吃肩膀上的还是喜欢吃腿上的还是喜欢吃肚子的。但是老行家就知道了，我要吃腿上的，我要吃肩膀上的。我那时候吓得也不敢指了，我说你随便弄块。他说腿上的筋肉比较多，给你弄块腿上的吧。那个驴人那时候已经伤痕累累了，全身的肉已经割得差不多，已经有这只腰已经割掉了。他就把烧的那个滚水用这个勺子淋上去，淋在那个腿上，就活生生的把那驴肉在那一部分地方淋得变成半熟，再把那块肉割下来。那个肉割下来的时候已经没有血了，因为就淋熟了嘛。再把那个肉给你煮汤，哎呀，等他那汤没有，他那个汤还没有端出来的时候，我已经是望风而逃，已经落荒而逃，没法子吃得下去。因为那个小驴子虽然讲不出声音来，他整个肉在发抖，眼睛里面那种恐惧跟那种难以形容的这种眼神。这个人可以吃很多东西嘛，不要那样子残忍法。我最记得最近中国大陆有个厨艺代表团到新加坡去表演，吃那个鱼，一半是活的，一半煮熟了，拿上来给人家看，所有人大惊失色，大家避之而逃。这中国人吃东西有的时候太过残忍了。就好像内蒙古的沙鸡也是这样子，内蒙古出产一种禽鸟叫沙鸡，它因为长期在沙漠上走的关系，那个脚掌特别发达，那吃的时候就把一块陶器的板烧红了，就把那个沙鸡活活的就按在那块板上面，当场就烧了它这个整个的脚掌起泡变焦，然后砍下来就吃那个两个脚掌。当你吃两个脚掌的时候，那个鸡还是活的。当然他们还有说吃猴子脑的，他说我没有见过，我相信我看见的话我非但吃不下，还要做三日藕了，活活的把猴子脑揭开来吃了之后有什么好处呢？也不见得会成仙。我觉得最有趣的还是我们抓老鼠吃的，那时候抓田鼠吃嘛，那个田鼠大的像兔子一样，而且动作很迟软，因为吃的太肥的关系嘛，不是很容易走得动了。我们抓来吃，那都是很痛快的，因为老鼠本来是一种很讨厌人的东西，而且肉的纤维很细，把它风干来的吃，它比任何动物都好吃，比马肉牛肉好吃多了。最近听说有很多马肉进口的来路去路不明，大家都不知道到哪儿去了。其实马肉很好吃的，不比牛肉差的，而且价钱又便宜，如果公开可以卖的话，我相信马肉大概可以卖得比牛肉还好的样子。其实人作为一种杂食的生物来讲，所有东西都是可以吃的，所有的肉，所有的昆虫，只要不是有很古怪的臭味的话，都是可以吃，而且都很可以有营养的。我相信现在蝗虫是一种很大的灾害了，如果大家都学会吃蝗虫的话，蝗虫一定吃到绝种为止。所以应该鼓励大家吃很多稀奇古怪的东西，来解决食物荒的问题。有很多事情呢，如果不是亲身经历的话呢，都很难想象的。有的讲法是言过其实，比如说大家都知道的笑话，说是在关外啊，在东北啊，天冷了，小便要带棍子，你这个不带棍子敲下来的就连在上面，这个当然是笑话了，不可能的事情，也没有人在零下30-40度的时候在野外小便的。可是呢，像这个普通高度的人，如果在野外吐一口痰，那口痰落地之前已经结成冰了，掉在地上的时候一定会碎开来，变成很多粉末，这是我亲身经历的事情。你想想看，一口痰吐到地下能有多少时间呢？已经变成冰，可想而知。我曾经试过，才去的时候穿了很多很多衣服，也穿了很好的御寒设备，到外面去打了一个转，眼睛里上面呢已经结了厚厚的冰了，看都看不见了，没法子不回来。一回来之后呢，冷的这个手没法子拿出来，我想去靠火，就给旁边人拉住了。他说你这样轻易去靠火，你整个过程都会输掉。这个也不知道是不是有人因为接着取暖而牺牲的，这个也不知道。总之那地方传说是就是那样子，那么寒冷的地方。有一次他们这个伙食坊送来一大堆东西，好像花岗石一样，那什么东西啊？他们说豆腐本来是最软的东西，可是我们那天要用很大的斧头把它砍开来才能吃。那个地方冷的这种程度，可是呢人还可以在这种环境之下生活下去。所以人对环境的克服呢，已经达到一种非常令人吃惊的，连人类自己想起来都是一种很吃惊的这种程度了。
在关外生活的中国人和也好，在这种北纬50多度生活的人类，他们都自有一套可以适应这种寒冷环境的这种生活的办法。当然也有冷死的人，而且传说当中什么人脱光了衣服躺在雪地上去做那种雕，这种全是胡说八道。因为那在那样子冷的情形之下，人不可能赤身露体在-30度以下的，一定死掉了，而且死得好快好快。所以这个事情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就是很多事情呢，你一定要亲身经历过，你才可以知道这件事情是不是存在。有的事情听起来很合理，事实上它不可能发生；有的事情听起来完全匪夷所思，完全不合理，可是事实上它是可以发生。一件事情能不能发生，跟我们所有的常识知识有一定的关系，可是不是有绝对的关系。我这次所讲的就是我亲身经历到的一件很古怪的事情，听起来没有什么可能，可是实实在在，他们是发生过，是我自己经历过的。